来了，客官。放映社今日主打醒脑提神的绿茶，让我们一起品一品令人脊背发凉的故事。一份意外之喜的遗产让兄弟二人重逢，可祖父留下的土地怪事频生，广袤的树林背后隐藏着古老的秘密。如果有一天你来到这里，务必要小心水中的黑影，否则之后的事情将超出你的认知。今天小新给大家带来的影片是上映于2023年的澳大利亚恐怖片《恶魔在上》。接到祖父离世的消息，远在城市生活的尼克开车回到乡下，小狗一下车就向后院跑去，似乎是闻到了食物的味道。果然草坪上躺着一只死去多时的袋鼠，看上去已经成为其他动物的自助餐。斯坦举着一把铁锹出现，兄弟二人将尸体处理好后回到屋里，弟弟拿出几天前收到的信件，上面写道，祖父将所有土地都留给了兄弟俩，现在他们可以全权处理这些财产。小弟的想法是将他们卖掉一夜暴富，但哥哥却觉得这是家族资产，需要谨慎。不过如果弟弟愿意也可以这样处理，这种不反对不支持的态度让弟弟有些失望，兄弟二人之间的气氛有些尴尬。尼克提着旅行包来到卧室，这时门口响起一阵敲门声，对方名叫嘉维，是祖父多年的好友，弟弟收到的信就是由他寄出。信里曾提到过一部分土地会归部落所有，所以对弟弟想把土地变现的想法，嘉维委婉地表示，土地对于他们而言意义重大，希望弟弟可以做出正确的选择。这让弟弟有些尴尬，只能含糊不清地将事情答应下来。夜幕降临后，他和尼克坐在廊下喝酒，兄弟二人回忆起过去的事情，弟弟埋怨起哥哥当年的不告而别，但在对话中可以看出，哥哥不像弟弟那样，他对于继父十分不满，兄弟之间的气氛再次陷入僵局。远处的黑暗中传来一声咆哮，声音听起来刺耳恐怖，两人顾不上刚才的话题，转身将吼声关在门外。但半夜时分，尼克在睡梦中被噪声吵醒，咆哮声似乎就在房子附近，害怕是野兽袭击，他举起防身的武器前去查看，弟弟也被吼声惊醒。两人小心翼翼地向前移动，却没有发现身后的窗边闪过一个高大细长的黑影。打开客厅的房门，里面十分安静，不远处的窗帘正在随风飘动，低吼声似乎就是从窗外传来。突然响起的犬吠声将两人吓到，看来只是附近的野狗作祟。危险解除后，兄弟两人一觉睡到天亮。栅栏上的抓痕引起哥哥注意，痕迹宽大细长，看起来不像寻常野兽。这时一辆锈迹斑斑的面包车从远处开来，弟弟的好友 BJ 带着一大群人来这里聚会，里面还有哥哥的前任安雅，不过他现在已经是 BJ 的女友，这下气氛有点尴尬。喝酒聊天时，弟弟很快就和女生瑞贝卡打得火热，二人在大家的起哄声里去房间独自补习，而远处却响起一声尖笑。炮灰哥好奇之余前去查看，树林里杂草丛生，漆黑不堪，他没走两步就摔倒在地。正在房车旁和前任说话的哥哥率先听到炮灰哥的叫声，他连忙冲到后院，却看到 BJ 正和金发妹拥吻，这一幕也被安雅看到。男友当众劈腿的行为让他感觉五雷轰顶，哥哥顾不上吐槽，连忙去树林里寻找炮灰哥，好在朋友司之健在，只是有些醉得不省人事。远处一双散发着红光的眼睛死死盯着二人，哥哥发现后连忙将好友扶起离开。见炮灰哥平安归来，众人决定结束聚会。安雅因为刚才的事情开始和 BJ 冷战，两人的房车之夜宣告破产。清晨，他在房间里的大床上醒来，弟弟正好要出门给新女友瑞贝卡采买食材，哥哥在收拾遗物时发现了一些祖母失踪的报道，同时一份色彩鲜明的地图让他有些好奇，但乡下没有网络，他只能去城镇收集资料。安雅也想去外面散心，一行三人立刻动身出发。终于回归现代社会的哥哥在互联网上找到资料，只是照片由于年代久远有些模糊，不过还是能看出一个大概的白影藏在树林中，这让他想到昨晚的那双红色眼睛。树林里似乎有些不干净的东西，但留在乡下的大家并不知情。瑞贝卡还换上泳衣去水潭游泳， BJ 被他火辣的身材吸引，连忙跟在身后想一起下水。树林里安静的有些可怕，若有若无的咆哮声环绕在耳边。瑞贝卡慌张地跳进水潭，以为这样就会安全，谁知 BJ 却早早等在这里，婉拒了对方龌龊的想法后向着远方奋力游去。
此时弟弟他们正在返回的路上，哥哥因为树林里的鬼影不想让弟弟再住在这里，他同意了弟弟出售土地的想法，并打算今天就将合同签好。两人来到开发商的小房子，经理十分期待这项合作，哥哥却发现了一架红光夜视仪，这让他开始怀疑是开发商在暗中搞鬼，于是便叫停了正准备签字的弟弟。随后他又发现了墙上的挂画，这和祖父遗物中的那幅有些相像，对此经理表示这只是一幅艺术品，但哥哥却感觉这人在隐瞒什么。弟弟不懂背后的这些事情，他因为哥哥的出尔反尔生气，哥哥却坚持认为开发商想透过这种卑鄙的手段压价。兄弟二人再次发生争吵，等弟弟怒气冲冲地回到房间，大家才意识到瑞贝卡已经外出很久。弟弟连忙出去寻找，却只发现了一条掉落在草地上的毛巾。此时的瑞贝卡已经游到上游，钓鱼的老人发现他的身影，他耳边响起一种极具蛊惑性的声音。瑞贝卡挂着诡异的微笑缓缓转身，他的双眼竟然离奇的没有瞳孔，一对惨白的眼珠死死盯着老人。下一秒，哀嚎声响彻树林。弟弟十分紧张自己的新女友，他不停询问 BJ 最后一次见到他是什么时候，所有人都见到他尾随在女人身后。金发妹也出来质问 BJ， 结果这个无赖直接挑明了两人昨晚的暧昧关系。金发妹的男友对此难以置信，众人的关系一下子变得紧张起来。此时哥哥正决定去开发商的小屋一探究竟，他一定要找出对方弄虚作假的证据。弟弟找出搜救手电，阻止了三人之间混乱的争吵，当务之急是找到瑞贝卡的下落，一旦夜晚降临，搜救难度就会直线上升。今晚是一个雨夜，哥哥来到开发商门前守株待兔，由于白天他已经和经理见过面，刺探消息的任务落在安雅头上。喇叭声引来屋里人的询问，对此他表示自己正在等未婚夫来开车，哥哥藏在后面躲过检查，等到经理走远后他才钻出来询问起未婚夫的事情，这让他发现安雅戴着的戒指就是当年自己送的那枚。可两人最后还是因为他的不告而别分开，这件事是哥哥心底永远的遗憾，但当年那种情况必须有人站出来挑起责任，哥哥不得不外出工作养家。见到外面大雨已经停止，哥哥鬼鬼祟祟地溜进小屋，随着灯光亮起，屋内的一切证实了他的猜测，这些人并不简单，什么房产经纪人还需要做化学实验，桌子上摆满实验器材，柜子里全是武器装备，而墙上则贴着形状不一的头骨照片，这帮人似乎在研究一种远古生物，如果这才是他们买下土地的原因，那么树林里就藏着无数危险。与此同时，大家还在树林里寻找，金发妹这对小情侣因为吵架丝毫没有觉察到咆哮声离他们越来越近，等炮灰哥回头时，高大的怪物从天而降，如同蜘蛛一般细长的肢体异常灵活，他追在两人身后行动迅速，飞快向着弟弟他们所在的方向逃跑。此时弟弟终于发现了女友的身影，只见瑞贝卡穿着清凉地站在湖边，脸上依旧挂着诡异的微笑，弟弟毫无防备地与他对视，下一秒就被那双没有瞳孔的眼睛蛊惑，只见红光一闪，他和 BJ 就失去意识向前走去，眼看二人即将掉进水潭，哥哥的小狗挣脱绳索跑进树林，犬吠声在关键时刻将他们惊醒，金发妹他们也来到湖边，顾不上水温冰冷，二人跳进水中，可他不会游泳，炮灰哥都已经游到岸边，他还在水中间扑腾，身后的怪物很快追上，大家不停给他加油打气，但效果甚微，最后金发妹被怪物拽进水底，听着咆哮声越来越近，三人顾不上救人，立刻飞奔回房间。惊魂未定之余，大门处响起急促的敲门声，还以为现在的怪物进化到这么礼貌，都养成了进门先敲门的习惯，结果出现在门外的竟然是消失已久的继父。同时在开发商小屋里结束探索的哥哥也在开门时遇到了不速之客，从嘉伟口中哥哥才知道自己的祖父是一名神秘动物学家。返程途中他想给弟弟打电话互通消息，但对面却迟迟无人接听，因为弟弟已经被继父带来的人控制，他竟然和那些持有武器的开发商是一伙人，看来他们的目的并非土地，而是隐藏在土地里的秘密。面对弟弟的疑惑，继父表示他们是为了消灭怪物，以免他再继续害人。听到弟弟讲起已经有两名女生遇害，继父若有所思地点头离开。事情的进展超出他们的预料，经理听到这件事后很是兴奋，立刻打算用剩下的安雅作为诱饵。弟弟并不知道这些，还以为这是继父在保护他们，
但他远远低估了人性的贪婪。这对雇佣军根本没打算为民除害，他们来捕捉怪物是因为有人开出高价要用它研发武器。炮灰哥已经觉察出这里有些问题，可经理却开出同样诱惑的价格试图拉他们入伙。弟弟这里已经全副武装准备行动，而哥哥还在篝火旁听故事。安雅还不知道自己已经被当作诱饵，正准备回家。嘉威讲起有关彩虹蛇的故事，传说彩虹蛇在创造地球的时候还造出一位智者比亚米，他被赋予了保护土地的力量。随着地球上的生命逐渐增加，人类的行为变得不受控制。一个男人吃掉了神圣的图腾动物，比亚米因此震怒，他决定惩罚这个男人。在两人的战斗中，部落的人发动精神攻击，让那个男人变成了班耶普，这让他发誓要对所有部落进行报复。班耶普的邪灵侵扰水域，水滩开始吞噬人民，而他还会杀死所有阻止自己的人，部落不得不向比亚米寻求帮助。最后比亚米将他关进水坑，但有人并不相信他的力量能如此强大。三名女人前往洞穴测试，他们没有经受住永生的诱惑，成了班耶普的傀儡。后来他们成为邪灵，继续在水潭边引诱人类。现在已经有两个女生被吞噬，如果安雅再遭遇不测，那班耶普的力量将完全恢复。此时安雅已经开车回到家里，她刚进门就被人从身后打倒。等她缓缓苏醒时，已经被雇佣兵们包围。看着面前继父凶狠的样子，安雅瞬间明白这些人蛇鼠一窝，只有弟弟还天真的抱有希望。但是看到继父从怀里掏出手枪对准自己，她幼小的心灵简直遭受暴击。就在两人即将反目成仇时，班耶普打断了场上紧张的氛围，雇佣兵们闻风而动，这给了弟弟可乘之机。他从卡车里取出猎枪守在安雅身边，炮灰哥则跑向另一台卡车，准备去寻找另外两名女孩，他们要带上伙伴们离开这里，但怪物可不会轻易放过到手的猎物。树林里群鸟飞起，一瞬间万籁俱寂，所有人都紧张地四处查看，怪物却从水中冲出，向着卡车移动。他身形高大，四肢发达，重型卡车在他手里就像一个小玩具。雇佣兵们不停开火，可他刀枪不入。一瞬间，炮灰哥的卡车就被掀翻，整个世界在他的眼前上下颠倒，但怪物很快就没了踪迹。继父知道他不会轻易逃跑，于是吹起炮管一样的号角，呜咽一般的声音响起，怪物应声倒地。雇佣兵们行动迅速，将他捕获，最后还不忘敲下几枚钢钉固定。经理看着如此顺利的过程露出微笑，结果刚一回头就被安雅打倒。在刚刚的混战里，他趁大家不备挣脱束缚，立志冒死去救同伴，但炮灰哥卡在车里动弹不得。继父向弟弟炫耀战果，结果下一秒就被挣脱束缚的怪物掀飞，被电击枪激活的班耶普大杀四方。很快雇佣兵们都化作血雾，弟弟和安雅钻进车里准备逃跑，结果怪物当着他们的面从车顶抓走了司机。另一边的 BJ 好不容易将炮灰哥救出，二人发动汽车一路狂奔，还不忘顺路接上弟弟，但安雅却被苏醒过来的经理扑倒，看来他是铁了心要将怪物激活。安雅拼命跑进树林藏在角落，经理的呼唤声似远似近，他屏住呼吸，大气都不敢出。本想偷偷观察一下情况，谁知竟看到怪物将经理撕成天女散花的场面，他被吓得魂飞魄散，准备逃跑，但是刚退两步就被继父抓住。弟弟还想去救安雅，可怪物已经追到身后，三人全然忘记了刚才的大义凛然，开车狂奔。只是怪物的行动速度超出想象， BJ 猛打方向盘甩开怪物，车辆因此失控撞上大树，炮灰哥直接冲出驾驶室领走盒饭，最后 BJ 和弟弟被傀儡抓住。等到哥哥终于听完故事回家，房间里已经人去楼空，漆黑一片，弟弟他们被带到洞穴里成为储备粮，他毫无头绪地等到天亮。嘉威带着长矛和武器出现，如果仪式完成，怪物将会在土地上肆虐，他们要阻止这场灾难。两人攥紧手中的武器进入洞穴，仪式即将开始。安雅的神智在一点点被怪物吞噬，而哥哥打龙的途中上分心，背叛家庭的继父让他怒火中烧，全然不顾仪式已经开始，立刻和继父在洞穴里打成一团。眼看着安雅的眼睛也逐渐失去色彩，一柄长矛戳进怪物体内，剧痛让他仰天长啸。哥哥这边也扭转局势，他拿起继父的电击枪绝地反击，嘉威手中的长矛就像一把痒痒挠，怪物将他一巴掌掀飞。哥哥见状连忙扑上去辅助，由他吸引火力，嘉威扔出回旋镖击中怪物的眼睛，
一瞬间，女孩们的意识回到体内，嘉维让哥哥把女孩们带走，而他则留下来继续对付怪物。将女孩们送出洞口后，他返回山洞准备协助嘉维，但半路却发现被困在墙壁上的弟弟。刚准备把弟弟救出，没有被打死的继父就举着手枪出现，子弹打进哥哥体内，两人一时间动弹不得，继父在一旁不停叫嚣。见此，哥哥让弟弟先回家照顾女孩们，自己要留下来处理一下父子关系。两场擂台比武在山洞里进行，嘉维趁怪物没有防备吹响号角，沉闷的声音让山洞不停晃动。哥哥拦住想要逃跑的继父，三人就这样和不断膨胀的怪物同归于尽。弟弟意识到山洞里的危险，想去帮忙，可惜为时已晚。他沮丧地回到房屋，安雅从他的神色中明白一切。最终四人开车离开这处伤心地，可怪物并不会因此死亡，就像传说中那样，他永生不死，始终存在于这片土地上。所以当你来这里游玩时，要小心湖边的黑影，不要被它吞噬灵魂。本片作为上映于2023年最新的恐怖片，延续了一贯的怪物片风格，但是却在故事背景里加入了一些神话元素。小青在看完电影后，查阅了一下有关彩虹蛇的资料。这个神话生物的地位就像中国的龙，它是澳大利亚所有土著民族都信仰尊重的一种动物，在人们心中它就是大地之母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说过与它有关的神话故事呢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和小青留言讨论哦。好啦，小青放映室要打烊了。如果喜欢小青制作的影片，记得帮小青点个赞，你们的鼓励是小青坚持不懈的动力。我们下期不见不散了，爱你们，嗯啊。